杨师傅，上去清洁呗哈。哦，不管钓好久都10块是不是啊？啊，给了哈。未支付耶，收款10元。你个声音可怕要把鱼吓走哦，你个声音。有些有不像你这么是不讲理的。那有些人打死都不给咋办啊？那也没那这没法了，只有严打得走了。啊，这没法嘛。哦，还有发票啊？那你给我扯上，我们显得正规点。哦，反正拍视频哦。正规点叫20，那写的20，写的20啊。你给20扯上嘛。不，我晓得我给他展示，他是那有发票的啊，是20的发票。啊，你看嘛，还正规的看嘛。对，2个人的话就可以扯张发票，1个人的话还没达到金额。你可以交20，我可以扯一张。就我交扯张发票搞错嘛？你个大爷说的，你还可以吃饭，还可以住宿啊。啊，就是那个方法。啊，你可以去参观哈。住宿好多钱啊？50元钱一晚上，等于说100块钱一天。就是包含吃饭。包括吃饭。那只吃饭呢？就是不住啦。中午这里炒菜就是20。哦。早晚是10元钱一顿。要得，那慢慢去。要钓到鱼，我拿过来可以在你们来吃啊。可以啊。好。同时我还自己种的玉米啊、花生啊，钓鱼师傅可以买呀。就是还可以买钓鱼的玉米。啊。哦，那你这个生意，大爷你有头了嘛？你个东西把生意都做完了。先把老坛玉米打下去，把窝子做了，让鱼晓得我们来了。哎，张总，啊，我今天又刚讲了饿了咋办？2两要给点给我。现在说话要小声点，钓大鱼。钓大鱼说。还有2两是不是嘛？还有点2两。那2两嘛，这个钓鲫鱼安逸。谢谢啊。小声点，说话小声点。我们今天用的杆子就偏硬，用的中壳95带，太软了的话，它撞到那个树枝下面，那个鱼就得不到了，是不是？中鱼，红尾。我的杆太硬，听懂吗？吃稳了吗？呀，连续上鱼。第2尾。哦哟，连起来了。哦，这个青草才大。我觉得有必要下湖了。啥子？哦，鲫鱼。这杆太硬挺了，大哥。小小的傲娇了哈。哎，中鱼。鲫鱼。还不错，漂亮。哦，好黄，1大块钱好痛吗？哎，陈哥，怎么样？动不动？你说技术偏嘛，它要动噻。说实话，应该又是我做错了地事了。又做错了？不是我对这个杆当空军，可能对这个杆当空军的人还多。这说实话点儿吧。虽然说你钓不起来，其他人在这个地方也不可能钓得起来。我跟你说，也不可能，反正很难。哦，难度反正很大。哎，这个位置的问题，哎。现在7点半了，黑了。我们钓了3个多小时。刚来问下陈哥，陈哥还不要我的鱼，还嫌弃我的鱼。哎呦，巴适吧？放生。我跟你说啊，提个建议。那个水流动点的地势，钓鱼它氧气够一点，因为这几天有点闷，导致今天不怎么开口嘎。虽然说都还是比我好开了张，但是都仅限于开张嘎。我仅限于开张，但说实话，钓的鱼也不大个，真不大个。哦，今天那个问题找到了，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